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但是电动滑板啊。我就奇怪，你怎么，我一路看你，你的脚都没有在用啊。各位观众朋友，今天其实我本来的计划是打算一早八九点吧，就去金国店那一边来去排队，真的是走进有点太累，累积了两天的睡意，超级深，一碰到不夸张，我碰到枕头那一瞬间我就昏掉了。而晚点我们要过去家乐福那边，我要测试这个东西，是什么东西呢？这个棒棒不是你们想的那个棒棒。要许英娜，我刚刚是不是把它用爆了？这个东西呢是用在 GoPro 上面，然后装在上面呢，我就可以这样子拍，真的拍，这样拍，这样拍。那我们就过去吧。实话说，我以为这边的人会再更少一点，但没想到还是算蛮多的，大概有七到八位吧，对啊。金国店这边的好卡不知道是什么，但现在时间呢是我们的一点整，我们看看排两个小时左右会遇到什么样的卡牌。但如果没遇到的话也没关系，老皮刚刚有跟我讲说他们等一下可能会去大江，所以我在想要不要跟过去看一下。毕竟昨天有粉丝告诉我说大江那边还有机台，而且人没有很多，所以可以过去玩看看，考虑一下，考虑一下，反正我们就先打看看吧。不得不说，这队伍排得真久，太久了。啊，没遇到。现在时间呢是1:45，我们刚刚才打一道而已，45分都排一道，可是现在人变少了，所以我觉得下一道应该会更快。还有一点，我们这边有秃鹰。啊，继续等，我看看这全部打完，如果有遇到好卡我就会拍，没有遇到的话就没关系，我就继续刷卡好不好。啊，这是一个漫长的神奇宝贝之旅，继续吧，加油。不行，我现在真的很想喝一点让我提神的东西，咖啡，至少给我来一杯咖啡吧。啊，我要一杯拿铁，冰拿铁，冰拿铁，拿铁咖啡长这样，有没有觉得超可爱的？这卡哇伊的那个杯盖，我觉得还蛮不错，感觉很像垃圾桶。继续继续，回去打，回去打。出现了四星的巨金怪，终于等这么久，终于有一只了，应该是遇得到。区域不对吗？它区域是什么？高原吗？还好现在剩下我们两个，其他人都不知道这边出四星巨鲸。旋转转盘来决定1:30，发现神奇宝贝 Kuni Kecleon， 是强力的神奇宝贝。Kecleon 见神奇宝贝是非常强力的神奇宝贝。不会吧，又来一次！大哥，这很有可能直接把这个全部收掉了。哇，这是，他这直接有流动中间死掉了。大哥是第一次抓四级吗？现在感觉到很忐忑的 feel。
想说到底会不会抓得到，到底会不会，好不好？我们玩 Pokemon 追塔不是为了要跟人家抢怪，而是要祝贺别人抓得到。因为实话讲，如果是一起排队的抓到了是祝贺他，但如果是尾的话，那当然是会觉得很讨厌。像昨天，不会啊，你神宝贝球旁边两个会逃掉啊。中 ，yes， 对哦，四星，恭喜恭喜恭喜！傻眼了，又一次，因为这位大哥他在昨天晚上的时候也是来这边排，那时候我排深夜，结果这位大哥他前面一个人把三星裂空给交换走了。然后早上又一次四星，可以看一下吗？这张四星其实还蛮好看的，实话讲，辛苦了，谢谢，恭喜恭喜，好不好？玩 Trita 也要有运动家精神，我们祝贺别人，然后我们继续刷。好啦，差不多时间点了，因为现在要跟老皮他们去大江，这里应该是没办法再刷了，好不好？各位，那我先走了，各位拜拜，走了走了。加油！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就来换一个点来去大江那边，可能下一幕就会在大江那边也说不定，好不好？我想要玩一种特殊的敬畏，就是我先往下，然后等一下再上来的时候就会发现在大江。来，要有吗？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呢，人在我们的大江，好不好？这边我们工作室一行人全部都出门了。那大江这里呢，我是不知道 Trita 在哪边，但是我会去找看看，好不好？金国那边已经要有人在快刷了，我刚刚获得的消息。哇，算了，不想过去等，所以来大江这边来玩 Trita 好不好？帮你走咯，这个贪吃鬼，贪吃鬼，来去走走吧。会不会在这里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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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的哎 ，Trita 在这边 ，Trita 在这边。刚好有比那个那个全国右边。这边。啊？这边不知道出什么，两次三星裂空就被抓了。我等一下去找你们哦。加油！啊，我等一下去找你们。我记得他不是说大江这边有五到六台。啊，这赛港目前没卡。楼上都没啊，只剩下这个了。楼上还有一台，对，楼四楼一台，还有这个一台。好，我们来刷这边看看，来刷这边看看，我钱包带的够不够？应该可以玩。这边感觉好像机会蛮大的，他们在这些推塔玩家这边打了一段时间，只有出两只三星裂空，然后其他四星都还没有任何的消息，所以我在想会不会我聚精的遗憾会在这边有所收获呢？别人打到我会为他感到高兴，因为实话说就好像刚刚那一场聚精一样，我是为那个人感到高兴。只要你不是尾刀，我在这边郑重宣导，只要你不是尾刀，其实我们都很开心你打到了，好不好？如果有好东西我再跟你们讲一下，如果别人有遇到我也拍他们一下，好不好？就看到底有没有了，快点抓走了。我们遇到了，派出神奇宝贝，一个逼一定说还是没有了，那确定快抓走了，那这些东西都不行，放心，不错，这队伍的平衡性很好。只要是黄圈就好，黄圈就好。上吧，有点特殊的战斗开始。啊，慢卡套不行，啊，慢卡套会死。第一回合，很好的判断，提升攻击力。啊，嗯。太衰了吗？
真的啊，站太了，你这个太衰了。等一下，你的神奇宝贝不能出现。我要买一个手环的，没手环的，你好想买手环。这衰，这衰，这衰。用出宝贝球，捕获神奇宝贝吧。啊！是神奇宝贝球。算了，太衰了。太帅了！再见了，转都不要转。再见了，这一位拿到了我们四星的暴龙渊。虽然有点交换，交换球的话我要哭了，交换球我就哭了。神奇宝贝，好，我们就恭喜他，恭喜恭喜。我只能讲说，我那一个卡片读不到，我也最小了，好不好？就算了，算了，算了。这运气可见一斑，算了，我下去吃饭了啊。这种东西，哦。哇，这种感觉真的很糟，你知道吗？那种如果是使尽全力，他逃掉就算了。可是这种是没尽人意啊，一开始就中招了，啊。对啊，一开始就被掀翻了。算了，那就没办法，开始吃饭了。今天就到这，就到这。我们吃完了午晚餐，所以我们等一下要干嘛？是午晚餐。我们等一下要干嘛？等一下要去 Sega 玩。Sega， 所以就是玩那个 Pokemon Treeta。不是，是钓鱼。是 Treeta， 除了 Treeta 还有什么好玩的，啊？还有钓鱼。就我只玩 Treeta， 全部都往下了。我们要从这里逆流而上。不来。这里呢是大江的另外一台 Treeta， 在这里。那你莫那。走，我们去玩 PK 的游戏。Sega Sega， 虾米龙博，今天的收。小朋友，妈妈走啦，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先乖乖，等一下就带你去玩，好不好？今天的标题我已经想好了，这叫遗珠之憾，那个心痛的感觉。我真心认为没有拿到那一只暴龙渊。好啦好啦，我不管了，我等一下就跟他们一起打机台，好不好 ？Treeta Treeta， 什么时候才要给我遇到，给我抓到黑猎跟机密跟其他的，我卡续想要凑满，好不好？等等回去，我们来做最后的总结 ，The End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回到了工作室，在这边要做一个最后的总结了。今天在金果还有在我们大江总共打了七张，可是我这边只有六张，因为我一张送小弟弟了。今天的收获呢，其实我觉得真的很可惜，两个四星就在我眼前飞了。一个还是我亲手拱手让人，我相信还有很多时间可以让我去收集所有的卡片。我想要把六弹的所有卡序全部都收集完成。我想说这应该可以在三个月内应该可以达成吧。而在26号会补卡，明天的话我是要下新竹去新竹那边打 Treeta， 可是新竹的 Treeta 的点我真的不知道，我可能要查一下 app。最后的战况分析，战况如下。这就是今天所有打到的 Treeta 的卡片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总共还缺哪些卡片，我等一下把所有有的我就画叉叉，没的话就是留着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总共打到哪些卡片。那这个呢就是我们所有的 Pokemon 收集到和没收集到的。还没收集到的是37的变色龙，34的木下力士，我应该有34的木下力士吧，是我还没有找到吧。飞天螳螂33，胖胖哈利三星，快龙11，三手二龙，三星的三手二龙。对，我们只剩下这几张还没有收集到，其他的都有拿到了。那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不知道你们对于今天的 Pokemon Treeta 有怎样子的感想和留言。明天的 Vlog 再见啦，各位拜拜。